反应都没有，难道现在还不是时候？哼，当真欺我琼羽太荒宗无人了吗？啊，师尊来了！终于引出这老家伙，不过已经太迟了。不好，这下糟了！秦南，原谅。哼，居然让那小子逃走了。长啸，此地的事情就交由你来解决。遵命，师尊。秦南大哥，秦南大哥，你怎么样了？不必担心，他的体内尚有生机。没事就好。不，他的道基已经被斩碎了，仙魂也受到了不小的创伤。什么？道基被斩碎了？那岂不就意味着秦南从道境大成跌落到了武道4级的地步？唉，本该是明洞仙域的第一仙，如今却在短短百息之内变成了暗淡萤火。秦南大哥，好，当真是好极了。哼，秦南，这下看你怎么跟我们斗。南师仙王前辈如此落井下石，未免有失风度。秦南大哥，你醒了。不用担心，我没事。秦南，老夫要郑重地跟你说一声抱歉。原本第一仙之战开始之前，就已经有人将你托付给我，要我全力为你化解危机。没想到，前辈，这件事你愿意出手保下我的性命，我已经非常感激了。此子如此心性，若能收为传人，定能光耀宗门。风华，现在昭告宗门所有人，从今日起，秦南便是琼羽太荒宗的核心弟子，也是我的记名弟子。遵命。前辈，这……秦南，我在玉佩里面留下了3道意志，可以为你化解3次危机。事已至此，我能帮你做的事情也就只有这么多了。如此足矣。那老夫就先行告辞了。接下来要去见一见师尊，然后再将此事告知飞跃女帝。秦南，到了这个时候，你还不速速将人全部释放？答应你们的事情，我自然会做到。剩余的力量不多了，但放人还是绰绰有余。开！哼，出来了。太好了，可算是把人放出来了。秦南，今日光是放人可不够，你害我们的真传弟子无法参加第一仙之战，这笔账我们可得好好算一算。秦南，没了把柄，看你怎么办。哼，这下你插翅难飞了。我看谁敢！你们若要算账，那我就来替秦南陪你们好好玩玩。你也罢，这件事情就此一笔勾销。不行，秦南偷学了极生门的问道之法，此事绝不能就此一笔勾销。没错，他还偷学了琼羽太荒宗的琼羽太荒经。秦南，此话当真？诸位前辈，我飞升到9天仙域以来，可从未去过极生门和琼羽太荒宗。我只不过是用了一点幻术手段，你们就信以为真了吗？秦南，你的幻术早就被我看穿了，你现在可敢与我再次较量一番？修真梁道友，我现在这样肯定是打不过你，但就算你赢了，也胜之不武啊。
上次是我大意了才会被你击败，这次我必定会打得你满地找牙。还好这个蠢材帮了我一把，这下他们应该不会继续怀疑我的说辞了。既然幻仙道宗的第一真传弟子都这么说了，那应该是确有其事。秦南，你这么容易就怕了吗？你要是实在怕得慌，我也可以让你一只手。不好意思，门下弟子献丑了。诸位，此次第一仙之战到此结束，我宣布，秦南拔得头筹。诸位应该没有异议吧？没有，都散了，散了吧。秦南道友，我们想必很快就能再次见面了。看来，即使我重伤至此，龙玄令和南市仙王也不会放过我。